今天开箱乐高城市系列60420黄色挖掘机，适合8岁以上的孩子玩。它的驾驶舱可以360度旋转，它的后盖可以打开来装东西。让我们一起来开箱吧。一共有6包零件，一本说明书，一张贴纸，2个长条一样的零件。你能猜到这是哪个乐高城市的套装吗？